会儿那么多内衣，不要跟你张雨欣一起洗啊！我下回洗澡的时候单独给你洗嘛，我套身上穿起洗。反正我警告你哈，你不准把我内衣跟你衣服和到去一起洗，听到没得？哎，我晓得你都是嫌弃我那个嘛，我啥子事情都做不好，我下回不给你洗了都是了嘛。哎呀，哥哥，我真的不是嫌弃你，我只是告诉你的嘛。你晓得我一直的愿望啥子不嘛？你有啥子愿望吗？你告诉我，我给你实现哦。帮我再找两个帮我洗衣服的女朋友。耶，神耶！你给我医好了，我天哪也看得到了。我给你喊一声，你不听，非要听我念广告词是不是啊？现在可以帮我洗了噻。我不。你啊，哪个方面你都不帮分区洗吗？哪个方面你让不给我洗啊？好啊，给你奖励我一个吻嘛。我个人洗嘛，我不要你洗了。只需要一个吻呐、啊，我就会帮你洗了。我个人洗啊。